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四号技师祥子，今天带大家看一台非常稀有的车——道奇挑战者。在我们国内非常熟悉的3款美系的肌肉车里边，最常见的就是野马、科迈罗还有挑战者。其中这个挑战者其实是最稀有的。现在我们有个非常难得的机会，我们得到了一台2019年上牌的道奇挑战者。这是一个原厂的一个紫色，然后有一个整个非常复古的一个油箱盖的造型。我们发现啊，挑战者这款车它整体的造型已经好多年没有变过了。尤其是我们看一下整个的车尾造型、侧面的造型，而且最有辨识度的一个是它的车尾，另外一个就是它的车头。整个车头是一个很方正的一个设计，然后看到近处啊有4个非常圆、非常复古的一个车灯，然后整个中网的造型我们能看到它也是和原来非常一样，而且这边有一个挑战者的一个 logo， 彰显了它的身份啊。整个看起来啊，挑战者这一款车就是那种非常硬派、非常美式，然后非常有肌肉的一个状态啊，看起来整车非常的厚重感。其实道奇挑战者是一款非常能够诠释美式肌肉车性格的一款车型。真正的美系肌肉车，它不一定要有多么好的加速性能，也不一定非要有多么灵活的操控，但它一定会有一个宽大的车身，一定会有一些运动，但是总体来说偏柔软的一个底盘。同时它的座椅也一定是坐起来比较舒适的。它比较着重强调的其实是它的一个高速巡航的一个性能，平时保证这个高速巡航长距离通勤我能有一个比较好的舒适性。另外一点啊，在目前啊，在美式肌肉车里边，它的缸数一定要够多，一定要有那种很好听的声浪，一定要有很好的给油的声音。在这种时候呢，其实日常通勤状态下，它的油耗就不是最主要你需要考虑的东西了。这台车目前采用了一个 3.6 自然吸气的发动机，采用了一个8速柴油自动变速箱。整体目前来讲，这台车在日常拥堵状态下，现在它的油耗基本上达到了一个16到17这么一个状态，听起来是一个很费油的一个状态啊，但实际上我们在高速巡航通勤的时候，这台车油耗能达到一个大概7到8个油左右。所以说结合它日常使用场景来说，这就是这台车的一个性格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的一个内饰啊，整体呢，它目前改了一个就是偏粉的一个内饰的一个效果，看现在也是一个粉，原厂不是这个状态啊，改了一个定制化的一个东西。方向盘呢是一个这种比较宽大的一个状态，然后这是一个看起来很像电子档的一个机械的档把啊。整个座椅呢其实也是一个很宽大、很柔软，就是比较舒服的一个状态啊。长期通勤、长途开这车，你也并不会觉得累，而且它确实是一台2门的跑车。这种跑车的坐姿、跑车的这种战斗的感觉还是存在的。你包括整个的视野呀，这种比较小的侧窗啊，包括什么呢？这些你仍然能感觉到这是一款跑车。然后我们点一下火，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哎，这是一个 3.6 自然吸气的一个发动机。然后美式的6缸呢，其实声音跟日系的其实有挺大的区别的。你听这种声音，它也很绵密，听一下，对吧？大排量自吸真的是越来越少了，包括什么科迈罗呀，现在改成 2.0T， 野马也是 2.3T， 真正这款坚持到现在2021年还能有 3.6 大自吸的车在售的啊，可能也只剩下就是道奇挑战者这种车型了。所以说现在这是一个比较稀有、比较难得的一个事情。那整个这台车开起来，它也并不是很硬，也挺软的啊，不像那种跑车平时开着梆硬不舒服，而这款车并没有这样。整体来说啊，这台车的驾驶感受啊，用了一个 3.6 自然吸气发动机，用了一个柴油8速自动变速箱。整体来讲，这台车的变速箱的存在感是很弱的，各种升档也好、降档也好，你感觉不到这个换挡、降档也好，特别明显的一个顿挫。所以说整体来讲，你甚至感觉它有点类似就是以前老皇冠那种感受，这个变速箱的存在感。所以说整个这个调嘛，其实还是挺搭的。你不像有的车，它会有一些就是性格很拧巴的地方。这台车作为一个美式肌肉车来讲，它其实是一个非常纯粹的一款车。所以说看看有没有喜欢的你们啊，看看对这款
到了技术强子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